块2块。没。对了。好。哦，对。画10块。我等一下，大概10分钟左右到了。既然这个这一只都要洗了，对不对？这一只就是这一只，它可以拿起来。下午啦，要去做复活的。小肉比较便宜，猪油再加给你。看看猪呢，它只要遇到水啊，它就整个会变软。你不粘锅可以洗啊，绝对可以洗的啊。营业款给你了是不是？在我身上啊。哦，你吓死宝宝了啦！还有1万2是。这个1万多好不好？夕阳不大。这个它6样就150啊，东北大港6样150。全部都算细，咱蒜头就碎了呗。你也要吃水饺，要做那个我还有很多东西还没挂上去啊。梅花牌，600块。30颗。接我。好，买150啊！等我一下。哎，对，好，不好意思。接我。200块。你要这边都挂包的。好，这样100。过1块2块。没关系。好。对了。好。哦，对。画10块。嘿。100吧，好。明天15吗？对。这等下哦，报价会嘿。是真的好香啊，也会腻啊。有肉，它要有肉。1斤100。今天不要，
才50而已。还有那个你看买了好多年了哈。对啊。哦，我知道你是我最忠实的顾客。等我130块，这样是100块，很便宜。这是100块。还有你那个保温杯。